木工的话，因为我这次我要回去嘛，我在家里面再联系一下，回家再联系，然后这边师傅是这边的话，师傅是有这边的师傅是有的。他从那个最高那个角上拿那个木房从那个角拿的这个角，那个角拿的那4个角嘛，这边2个角，那边2个角，那边2个角，那边2个角，是这样做的。欢迎。上面去看，最上面去看。我爸就这2天把这个门厅做好了，就开始往回走了，可能还有2天时间吧，最多还2天时间。啊，要吊顶，这个肯定要吊顶的。啊，四面水嘛。今天没休息，今天也在干活，做好了，哥姐们，现在的话就是做好了之后，你们就可以看见了，看见就不一样了。现在的话是，它是从中间最高的那边的话有2根方条很长的，从2个角拉过来，2个角拉过去的。门厅在做啊，今天是开始做门厅了，今天开始做了。肯定要刮白了，肯定要刮白。啊，2个人砌的已经很快了，房顶现在还没成型嘛，大哥你们没有成型之前看不出来，我们成型了之后就可以看出来了。你还没盖瓦嘛，到时候盖瓦盖出来我们就可以看见了。因为粉墙的话可能就需要过一段时间了，因为我这2天的话我把这个门厅砌好了之后，就准备先带我爸先回国，先去把眼睛检查了。粉墙的话可能还需要一段时间。6个房间可以看数了，1、2、3、4、5、6个房间，一边3个房间，一边3个房间。地皮的话是想到的是先把里面的就是粉刷好了再打地皮，够了，每个人都有1个房间。你住平的话条件不允许啊，因为怎么说，你如果住平的话，住平了之后你还是要盖瓦那个价格的话就相当于翻了1倍了，瓦和橡胶的价格基本上就搞来翻1倍了。春节之前尽量。现在的话我也不敢确定过年之前能不能搬进去，反正上面瓦的话肯定会搞好，然后里面粉刷的话肯定是能搞好的。这2样肯定搞好，地皮的话肯定可以把它处理好，这3样肯定能处理好的。还有3个多月嘛，3个多月过年嘛。房子现在没有详细算啊，现在每天我都基本上没去看它了。6个卧室。木头已经有了，木头在那边，在那个2个那里有一堆木头在那个地方，还有就是在那个白房子的那个角落那里，可以看见那里是堆了一堆木头的，看见没有？这里堆堆木头，然后还就是那边这个铁皮，这个白房子那里面有一个铁皮，绿色那里有堆木头，有3堆木头，木头的话都在那边，那个房子那个角落那里，然后那里面有个蓝色的铁皮盖着的，那里面有房子。4分半的水，4分半。把门厅的话可能还有2天之后吧，可能今天礼拜6、礼拜天、礼拜1、礼拜2吧，
今天要做柱子了，先把木头运回来嘛。我在想啊，换6个换我在想，咋可能才换6个？这个我们用的是春树吧，春树那个做的好像是春树吧？不热，他们这边话就是在房间里面，包括就是这种铁皮，给你们看一下，就是热天的时候，它在这种下面躲着，它都是很凉快的。它这边是紫外线墙。我不知道啊，这个树苗它就算活的话，它也没这么快，它肯定也是还需要一段时间啊。盖好了就可以看见效果了。不留这个，因为我爸的眼睛的话，先带他回去看一下吧。这个他的身体重要，这个房子的话，我们就等一段时间再住吧，等一段时间。因为还在联系木工师傅嘛。如果要叫这边是木工师傅，可以叫他现在都可以进场了。这边木工师傅，我想的就是，反正都做的话，能找到国内师傅叫过来是吧？国内师傅过来做，应该没有问题。我想的就是回去的话，我们看就是在我们当地能不能就是回姜维联系，也问问当地的我们就是村里面啊这些，看能不能联系到。联系到的话，因为我们如果对我们那样会更了解嘛，也知道这边是吧？也可以坐我们的车就可以过来了。阿杜哥，能活，还是他需要可能时间需要久一点，活肯定没问题。这些地方的话，这些地方不用种草都不用种，因为上面这些果根藤的话，它慢慢的就往下面发下来，这倒是上面和这上面是一样的，全部是果根藤。欢迎战两个，能种活。现在我们回家之后，他们过来就赶过来了，感谢你。你肯定管路费啊，这个肯定的嘛。早上好。果根藤很贵吗？这边满山遍野，这些山上全部是果根藤，太多了，全部都是。我也是可以的，就是如果能找到师傅过来，一个师傅在这帮着干，他怎么指挥，然后这边叫几个小工来帮着他们干，就把这个房顶干着走了，都可以的。因为我也他搞一栋别墅，我都想给那个丈母娘搞一栋别墅在这里放着。能力有限嘛，是吧？也希望哥你们理解一下。你就算打了橡胶，盖了板，在这边的话，因为只有雨季一直旱季，你还是要盖瓦的，不盖瓦也不行。雨要么雨大得很，要么雨小，要么是大太阳，你还是要盖瓦。今天小江姐今天开播的早一点。这你说，其实我问了一下，就是大概他们就是如果愿意走在这边的话，可能就是500-600米一天嘛。算下来，如果干点工的话，和这边师傅算下来也是差不多。反正搞这个顶的话，可能就需要花1点几个，七七八八可能就要花1点几个 W。这2个剪子要拆吗？哪2个？